大家不都是说嘛，像伊朗啊、真主党啊这些反以色列的力量呢，那都被以色列的摩萨德给渗透成了筛子了。那么现在看来呢，真主党对以色列的渗透那也是不含糊。你看这一次无人机的攻击，以军伤亡就很惨重。大家好，欢迎来到张斌论评。真主党武装自称啊，用一架自杀式无人机攻击了阿卡地区的以色列国防军第一格拉尼步兵旅的训练基地，当场就造成了110多人的伤亡，这是近期以来以军最大的损失。这个基地呢，其实一直都是比较低调的存在，很多以色列人也都不知道还有这么一个基地。真主党武装呢，专门打的呢是这个基地的食堂，因为当时啊，他们正在举行欢迎以军总参谋长的一个晚宴啊，估计真主党的目的呢，就是要干掉这总参谋长。好在呢，这位当时正好离开啊，没有被一锅端。真主党武装力量称啊，他们使用呢是一种新型的被发现概率大幅度降低的，也就是说所谓的隐形特征比较强的自杀无人机啊，以军呢就没有发现。这种无人机呢到达目标上空之后啊，据说可以先去发射2枚 S-5 非制导火箭进行打击，然后呢这个飞机自己再一头扎下去自爆，而且这种无人机的杀伤力非常的大。如果说真主党武装这次真的使用了新型的隐身无人机的话，说明啊这无人机的突防能力比较强，真主党的战术也是很得当啊，也说明了以军的警戒防空啊还是有很大的不足和漏洞啊，这个呢已经都是不争的事实了。你看近期啊，以色列在遭受了一系列的导弹，像伊朗的180多枚导弹呢，还有各种火箭弹的无人机攻击中的这种防御的表现呢，就再次打破了以色列防空拦截率高达90%甚至90多的这种神话。而以色列方面呢，则说啊，这次呢是2架米尔萨德一型无人机发起的攻击。咱们也不管是哪种无人机吧哈，你说它能打得这么准这么巧，说明啊真主党武装力量情报掌握的还是很到位的。那真主党呢，很可能已经渗透到了以色列的内部。从技术情报方面来看嘛，以色列这个训练基地的像这个坐标啊，以及它的食堂啊营房啊等具体的这些位置呢，基本都是公开的，也很容易得到。它各种打击要素呢也很容易就计算出来，所以呢实打击它不是什么问题。其实关键还在于这个人力情报方面，真主党呢他必须要知道这个在食堂开这次欢迎宴，而且你开饭时间是几点，还得弄得挺准的，室内人员的分布等这些信息啊都必须的掌握得非常的精确，这个没有人力情报他还真做不到。据称呢，当时以军的参谋长啊，是因为临时有人叫他出去说点事儿，才逃过这么一劫。那临时离开食堂呢，这个是一个随机的突发事件，这算是救了他的一命。但是真主党对时间、地点、人物掌握的这么准确，攻击的时候呢，他还做了最后的确认，这个是需要精确的人力情报的。所以估计啊，这个以军内部啊，可能也是有内鬼的。